小宝，快点叫妹妹，我们去冰雪世界了。好嘞，爸爸，妹妹快点，我们去冰雪世界啦！哎，妹妹，让我抽上你的小青蛙边。我说的，你给我等着。小鸟来抓青蛙啦！小宝，你们还去不去了？马上就关门了。爸爸，你也来玩，可好玩啊！穿成这样还怎么去？你看我们多漂亮啊！那别去了。来吧，一起玩。